大家好，我是 Melody。最近特斯拉半个月涨了近 20%， 很多人又开始问还能不能买。过去3年，我在这只股票上交过昂贵的学费，买在高点，最惨时一怒暴跌了 50%。但现在这笔投资已经有了 66% 的盈利。这期视频我想毫无保留地公开这3年的真实加仓记录，聊聊特斯拉这种妖股到底该怎么买。在分享特斯拉买入策略之前，先按惯例亮出我的10万美金实盘。过去3年，截至5月8日，这个10万本金的账户总收益率是 90.59%， 年化收益率是 24.89%， 账面累计收益70158美元，同期标普500的年化收益率是 20.19%。 再看看上周的表现，我的账户上涨了 5.67%， 账面多了9138美元。同一周，标普上涨 2.33%， 纳指上涨 4.51%。这一周的反弹，特斯拉的贡献是比较大的。如果看个股表现，上周涨幅最大的2只股票是特斯拉和英伟达。特斯拉涨了 9.6%， 英伟达涨了 8.44%。但如果把时间拉长到过去3年，累计涨幅最大，给我贡献超额收益最多的，其实还是台积电，累计上涨 192.5%。 所以我一直觉得，看账户不能只看一周，也不能盯着一只股票，短期最吸金的，往往不一定是长期最能创造收益的。最近这段时间，市场整体是很强的，上周可以说一路狂飙，疯某情绪比较明显。本周初稍微降温，大盘周2小跌之后，周3又迎来微型反转，标普和纳指继续刷新历史高点。尽管通胀数据高于预期，短期降息也不太可能，美联储又迎来了新主席，但是市场目前似乎已经进入了 AI 科技主导叙事的阶段，暂时忽略了通胀、降息、战争这些宏观因素带来的影响。我的操作没有变化，无论市场涨跌，我每个月都会定时定额买入 VOO、QQQ 和黄金 ETF GLD， 比例是2:1:1。我不做短线，只买不卖，所以现在市场上涨，我就安心享受上涨带来的红利。而个股方面，因为前阵子伊朗战争带来大跌，我已经加仓过特斯拉、谷歌、英伟达和台积电，所以现在上涨阶段，我不会继续追高加仓。但如果你现在刚开始买美股，或者仓位非常轻，对个股也没有那么了解，那长期来看，定投 VOO、QQQ 或者台积电、英伟达这些相对稳健的科技大盘股都是比较稳妥的选择。但是在这些科技大盘股里，特斯拉是一个绝对的例外。如果你用买苹果的方法去买它，大概率会被折磨得很惨。过去3年，我在特斯拉身上踩过的坑其实很多，买在高点，扛过大跌，所以这期我更想聊的不是它还能不能涨，而是像特斯拉这种高波动、情绪化、叙事又特别强的股票，长期投资者到底该怎么买，才比较不容易把自己买崩溃。最近2周，特斯拉上涨了 20%， 虽然离2025年12月的高点498还有一点距离，但因为它是物理 AI 最核心的标的之一，又重新吸引了很多投资者的注意。我认为2026年影响特斯拉股价最重要的因素还是 FSD 的商业化落地，尤其是监管审批，特别是在欧洲和中国。短期消息面当然会带来很多波动，但真正决定估值的还是 FSD 能不能走向真正无监督的自动驾驶，以及它的商业化能不能跑通。但对长期投资者来说，我觉得更重要的不是猜短期涨跌，而是先弄明白一件事：特斯拉这类股票绝对不能用买成熟大盘科技股的方法来买。这3年我最大的体会就是，面对这种高波动资产，最重要的不是买得快，而是买得稳；不是猜最低点，而是尽量降低成本，扩大安全边际。我把自己这3年的特斯拉买入大概分成4个阶段。第一阶段冲动建仓，第2阶段左侧觉醒，第3阶段长时间不动，
第4阶段，理性左侧定投。这4个阶段其实也是我认知变化的过程。先说第1个阶段，2023年6月到7月，我在很短时间里买了60股，最贵的一笔是279美元。现在回头看，那时候我最大的错误不是看错了特斯拉，而是用错了方法。我当时其实是把它当成普通大盘科技股来买的，觉得公司好，叙事强，又是7巨头之一，就忍不住想赶紧上车。结果刚买完不久，就经历了接近30%到50%的回撤。很多新手都会犯这个错误，看到喜欢的公司就急着买，没有等价位，也没有留子弹，说白了就是用最高的成本交了第一笔学费。到了第2阶段，我才开始慢慢从追涨转向买跌，尤其是145美元那一笔，对我来说非常关键。2024年4月19日，我在145美元买了25股。那时候正是特斯拉最灰暗的时候，交车数据很难看，大裁员，廉价车型取消，市场情绪非常差。但也正是在那个时候，我第一次真正开始逆着情绪买。这25股不只是拉低的成本，更重要的是它改变了我的思维方式。很多散户并不是不会买，而是高位敢重仓，低位反而不敢买。而真正决定长期收益的，恰恰是你在最恐慌的时候做了什么。第3阶段看起来最无聊，但我觉得反而是最重要的。从2024年5月到2025年9月，我整整1年半一股都没有买。很多人会觉得长期投资个股是不是就应该一直定投，一直有动作？但我的体会不是这样。这1年半里，特斯拉经历了很多事情，股价震荡，基本面承压，马斯克深度介入政治，外部环境也充满不确定性，比如川普的解放日关税。我没有急着补仓，而是选择观察等待。这段时间最难的不是买，而是忍。在逻辑还存疑，价格又没有明显吸引力的时候，能忍住不动，其实比频繁操作更难。所以后来我越来越相信一句话，不操作本身也是一种操作。到了第4阶段，我才真正觉得自己开始形成方法了。从2025年底开始，随着马斯克慢慢淡出政治，重新回到公司主线，我重新开始了连续加仓。尤其是2026年3月和4月，市场因为战争恐慌出现大幅波动的时候，我按390、382、372、362、353、338这样的节奏，一层一层往下买。这个阶段我已经完全放弃了一把梭哈的冲动，我不想再证明自己能抄到底，我只是承认一件事，特斯拉这种股票最重要的不是赌最低点，而是用分批左侧机械一点的方式，把波动慢慢变成加仓的机会。说到底就是承认风险，然后用仓位去管理风险。所以如果你现在问我特斯拉到底该怎么买，我的答案很简单，它不适合像大盘 ETF 或者苹果那样的成熟科技股那样一次性重仓买进去，它也不太适合那种不分时机的普通定投。对这种高波动、高叙事、强创始人驱动的股票，更适合左侧分批定投。这种方法在投资里也可以叫增强型定投 EDCA。 可以说特斯拉有一点像实体界的比特币，它的估值并不单纯靠基本面，而是更多由宏大叙事和市场共识来支撑。所以这种股票的买法，重点不是预测最低点，而是在市场狂热的时候停一停，在市场恐慌下跌的时候分批去买。重点不是赢在一笔交易上，而是在整个波动周期里把仓位控制住，把成本慢慢降下来。如果这期视频要我总结3点最重要的认知升级，我会说是这3点。第一，买入方法一定要匹配资产属性，同样是一把梭哈，放在 ETF 或者成熟大盘股上，长期看来未必有错，但放在特斯拉上就很容易被市场教育。第二，不操作也是操作，很多时候真正拉开差距的不是你做了什么，而是你忍住没做什么。第
第三，散户最容易犯的错就是倒三角建仓，高位买最多，低位越跌越不敢买。而我这3年的记录，其实就是把这个错误以及后来的修正过程很诚实的摊开给大家看。最后，我想讲一点跟投资有关，也跟人生有关的感受。如果一个人承受不了30%到50%的波动，那其实就不适合重仓特斯拉。这不是能力问题，也不是胆量问题，而是每个人适合的资产本来就不一样。我很喜欢金钱心理学里的一个说法，高波动不是罚单，它更像是一张门票。你想拿到更高的潜在收益，就要先接受更大的不确定性。很多人真正痛苦的地方，不是亏损本身，而是他们事先并没有接受这张门票的价格，把它当成了惩罚。最后，极简投资，活在当下，把波动还给市场，把生活留给自己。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每周我的实盘更新。让我们一起慢慢变富。以上内容仅为个人投资记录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。股市有风险，入市需谨慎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周见。